大家好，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抖音最新最火的恐怖工程助眠无人直播互动玩法，这里面包含了全套的开播教程和相应的软件以及视频素材加音效，全套的。这次给大家带来的就是这个恐怖工程助眠的无人直播互动玩法，它是属于这个礼物互动类玩法，直播间粉丝通过刷礼物可以自动触发相应的特效，互动性十足，礼物收到手软。而且这次是抖音最新的这个无人直播新玩法，每天录音量加收图日入4位数，这是这种全新的这种恐怖的这种音效的这个助眠方法，这个是截图，大家可以看到啊，收入非常的不错。这次带来的这个教程里面包含了这个全套的资源，有这个开播教程、软件，还有视频素材以及相应的一些音效，都给大家打包整理好了。大家看完了教程就可以直接上手来操作。而且这类这个无人直播的话，不仅仅局限于这个抖音，我们在快手、视频号和 B 站等等都可以开这个相应的直播。设备需求的话是要用到电脑，手机是不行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百度网盘啊，这里面的所有的用到的东西都给大家打包整理好了，有这个教程大家可以看到，全部都是视频教程如何抠图，OBS 的搭建，还有这个如何触发特效等等，全套流程讲解的非常的详细。还有这个软件如何来安装，这些安装包，都给大家打包整理好了，大家拿回去就可以直接用。像相应的一些素材，音乐素材等等，全套的这个非常的详细。如果大家也想做这个最新的这个无人直播的话，可以在咱们的网站sumi66.com 里面直接搜索恐怖工程助眠就可以找到了，也可以在咱们视频下方的说明区这个位置看到咱们的网址，大家可以复制以后点进来进入到咱们网站，然后直接搜索恐怖工程助眠就可以找到这套详细的教程，大家可以自行下载进行使用。